对于笑容最甜美的十位当红女星，赵丽颖、李沁上榜，第一位才是笑容甜美天花板。你最喜欢哪一位呢？第十位，谭松韵。她以一张天生的娃娃脸，成为了无数人心中的甜蜜使者。谭松韵的笑容仿佛蕴含着某种魔力，能够瞬间驱散阴霾，让人的心情随之明媚起来。她的眼神清澈透亮，就像是夜空中最亮的星，照亮了前行的道路。即便已至而立之年，谭松韵依然保持着18岁少女般的青春活力，让人羡慕不已。第九位，毛晓彤。毛晓彤的小脸精致可人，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仿佛能说话，当她笑起来时，嘴角轻轻上扬，露出小巧可爱的兔牙，整个人散发出一种软萌迷人的气息。她的眉眼间洋溢着朝气与活力，让人感受到生命的无限可能。第八位，唐艺昕。唐艺昕拥有一张精致的瓜子脸和一对会说话的杏眼，当她嘴角咧开时，整张脸仿佛都被阳光照亮，散发出一种令人怜爱的娇憨之美。她的笑容就像是阴郁天空中的一缕阳光，瞬间驱散了所有的不快，让人如沐春风。第七位，李一桐。李一桐的月牙眼笑起来时，总是弯成一道美丽的弧线，透出金亮亮的光芒。她活泼开朗的性格与阳光烂漫的笑容相得益彰，让人感受到一种想要谈一场甜甜恋爱的冲动。第六位，田曦薇。田曦薇拥有一张圆嘟嘟的娃娃脸和一双明亮有光的眼睛，当她笑起来时，两颗酒窝随着嘴角轻轻翘起，宛如撒了星光的小巧星星，让人惊艳不已。她的笑容清纯中带着天真，让人忍不住想要呵护这份美好。第五位，李沁。她以清冷美人的形象著称于娱乐圈，但她的笑容却如同冬日里的暖阳，温暖而融化人心。李沁的笑容甜美而纯净，仿佛能融化一切冰霜。她的笑容中透露出孩子般的纯真和好奇心，让人感受到一种别样的美好。第四位，吴倩。被誉为五大校花的她，不仅拥有出众的外貌，更有着一颗温暖的心。吴倩的唇形饱满适中，笑起来时嘴角微微上扬，给人一种亲切而温暖的感觉。她的笑容明亮而纯净，仿佛能够净化人的心灵，让人感受到一种前所未有的宁静与美好。第三位，赵丽颖。赵丽颖的笑容总是充满阳光和自信，她的大笑不仅不崩，反而更加彰显了她的颜值与魅力。她的眼神中透露出坚定与自信，让人感受到一种强大的力量。她的笑容让她在镜头前更加亲切自然，让观众更容易与她产生情感共鸣。第二位，赵露思。她的甜美与率真在娱乐圈中独树一帜。赵露思虽然个子不高，但她的甜美可爱却充满了无限魅力。她的笑容是治愈系的代表，每次看到她的笑容都会让人心情大好。她的笑容自然流露，不加掩饰，仿佛能够瞬间融化你的心房。第一位，白鹿。白鹿经常放飞自我，毫不掩饰自己的情绪，笑起来时没有一点偶像包袱。她的笑容中透露出幸福与满足感，仿佛阳光洒在她的脸庞上，让人忍不住为之一笑。白鹿的欢笑本身也成为了一种感染力极强的力量源泉，她不仅展现了自己的真实状态，也传递出了笑容的积极能量，让人感受到生活的美好与希望。